公楚将军回忆录第四编广西苏区第五章红八军的成立与失败。当1929年10月下旬广西行动委员会关于分配左江工作的主要领导干部有余作玉、徐观英、史书元三人。以后徐观英因公赴安南被安南政府扣留，释放后赴香港则脱党。左江的领导人仅有余作玉、史书元两人。我们曾报告中共中央请加派得力军政干部赴龙州加强领导，但后来没有实现。红八军的基本部队是警备第五大队，官兵约2000人。蒙挚人一个团，官兵约2000人，广西国军边遣特派员公署特务营约750人，野战炮营约800人，有75厘山炮4门。上述部队是于1929年10月下旬随余作玉到达龙州，同时由南宁运龙州的军械弹药甚多，比右江为多。余作玉是龙州队训督办，他到任后即加紧招募新兵，扩充军队，待至1930年2月间已编了两个师。余作玉接到右江广西行动委员会给他关于创造左右两江苏区及成立红军七八两军的指示后，他便于2月25日宣布成立工农红军第八军。当时他控制着龙州及附近之上金、崇善、岷江、宁明、平祥五个县。他的干部有由党中央派来的黄埔军校出身的军事干部约有十余人，其余的是中央军校南宁分校第一期学业生及南宁教导总队未毕业的学生。但中共党员甚少，全军初期只有党员同志30多人。余作玉是广东西江讲武堂毕业，曾在贵军任过团长，是一个中共的忠实党员。他的主要助手史书元有学识而缺乏作战经验，因此红八军的作风仍保存着国民党军队的个人领导作风。八军部队中的政治工作因缺乏政治干部，所以做得很差，但军事训练却还好。这就是红八军编组前后的一般状况。左江苏维埃运动因左江工作同志没有一个有经验的，过去工农群众革命组织又没有基础，余作玉接到要建立左江苏维埃的指示，只有和史书元商讨办法。因史是湘东浏阳人，1927年秋收暴动的情形及毛泽东在井冈山建立苏区的情形他仅略知一二。当时他就决定于红八军成立之同日2月25日同时宣布成立左江苏维埃政府，那时李明瑞还在龙州，将龙州队训督办公署改为左江苏维埃政府地址，并由余作玉任主席，并即威了所辖各县苏维埃政府主席，吸收了几个工人农民参加政府工作，各区乡的苏维埃政府及工农会组织亦由政府及少数地方党员协助下，大部分地区均已建立起来了，但因为他们没有经验，宣传组织工作又不够深入，群众参加革命组织成为被动的，所以群众革命斗争并不热烈，左江苏维埃运动徒具形式而已。红八军的蒙挚人团原是李白、黄桂系军队中梁朝基旅的一个团，梁朝基是属于黄绍竑系统的。蒙挚人因与余作玉有私人友谊，且其善于应付环境。据余作玉说，当广西清党排共时，他被开除军籍后，曾受蒙挚人之庇护，故当余作白、李明瑞回桂，占领全省。整编梁朝基旅时，蒙挚人即投向余作玉，余遂以为心腹。与李反蒋失败时，余作鼎奉命为龙州督办。
即命该团随同警备军第五大队开赴龙州，当作他的基本武力。红八军成立时，该团编为红八军第22师65团，并委蒙智仁为22师副师长兼65团团长，余作预任红八军军长兼22师师长。历来相安无异，且训练部队极为努力，甚得余作预的信任，并曾于1930年1月间介绍他与李明瑞同时加入共产党，举行过正式入党仪式。这是李明瑞对我说的。当李宗仁、白崇禧、黄绍竑联合张发奎反对南京中央，发动攻越战事的时候，梁朝基又被任为师长，收集旧部在边城师，并曾参加攻越军事。1930年5月间派员秘密赴龙州策动蒙智仁叛变，蒙本无革命意识，一闻旧长官见诏，立即将该团政工人员屠杀，律部逃回南宁。事实正是红八军准备配合又将红七军会攻南宁之际，时间约是5月中旬，李明瑞离开龙州来又江之后，红七军自古州回师又江后，即闻左江红八军失败的消息，但情形如何，则莫获真实之报告。行动委员会决定由我率一个团向左江方面游击，搜集左江情况。我即于8月16日率领55团由思林出发，17日占领向都县城。当日即有红八军之副官一人率带士兵14人向我报道，据称红八军已失败，尚有走散官兵在龙明、镇都一带。我据报后，即于4日派出4个步兵连，分4路向龙明、镇都游击，经过5天的时间，共收容八军官兵120多人。吉律部于8月22日回抵思林。综合收容人员的报告，红八军失败情形如下：自蒙智仁叛变及红七军进攻隆安撤退之后，广西桂系当局深恐红军进攻南宁，扰乱其后方。那时因桂军主力已准备由桂林、柳州进攻湖南，为了确保南宁安全，减少红军威胁，黄绍竑即于6月间率领清乡司令李琦的2个团及45师之2个团进攻左江。那时红八军因蒙智仁之叛变，已放弃崇善县，集中兵力于上金、龙州之县。当桂军进攻时，曾在上金作战一次，红军失利，退守龙州附近，桂军接着向龙州进攻。红八军曾拼死抵抗与桂军决战，战事异常惨烈，促被桂军击溃，一部渡江逃向仰立方面散去。余作预率残部退平祥县，桂军仍跟踪追击。八军官兵已知不能再战，亦不愿做俘虏，随即散去。余作预只身逃入安南边境。至此，红八军及左江苏区全部失败了。余作预以后转赴香港，抵香港后找不到党的联络，不久被广东陈济棠之侦探查悉其行踪，假借中共名义约他到随州某地晤面，他竟信以为真。前往广州与抵达约定地点时，即被公安局人员拘捕，旋被杀害。一个忠厚勇敢的同志，又在这一次政治斗争中牺牲了。